张又侠和刘振立被官宣调查后，中共党魁习近平隐身几天后，于27号现身，会见到访的芬兰总理奥尔波，向外界宣告他依然掌控中国的整个局面。但是从中国大陆流传到海外的各种视频可以看到，北京权力核心新华门黑衣人成排站岗，天安门等重地都有大量警车、警察便衣把守巡查，全国各地包括北京、天津、山东、江苏、广东都有军车、坦克、军人上街出行，甚至网友拍到有火车拉着军车、火炮和军人飞速行驶。有消息说，全国各地的军队都在向北京靠拢，内战似乎一触即发。29号，网上传出了一封疑似张又侠提前准备好的密信。分析认为，这封信披露了很多重要的内情，不仅符合中共体制内的执行逻辑，也和现在发生的各种现象基本相对应。观众朋友好，这里是大师局，我是袁成。独立学者吴作来1月29号在脸书发布了据说是一封张又侠提前准备好的密信。吴作来表示，据提供者说，张又侠意识到可能会被习近平抓捕，所以准备好密信，一旦被抓，就通过海外媒体公开。我们暂时无从辨别信的真伪，但是信确实释放出很多信息，也应对着过往和当前的形势，不排除是深谙中国时局的人在操刀。4中全会之前，很多中国人希望张又侠发动一场政变，将开历史倒车，把中国经济搞得民不聊生的习近平拿下。张又侠信中表示，我是有条件搞一场军事政变的，但我坚持不搞，因为动静太大，一旦失控，这个国家就会导致内战，遭殃的首先是双方无辜的战士。他也预见了他的被捕是只会用政变的方式，3、5个人密谋，不会经过党中央政治局集体讨论，但会以中央的名义实施和发布。他还预言到抓他的罪名是反对中央军委负责制。他在信中解释，他反对的是把军委主席负责制变成家长制，管得太细太具体，把军队变成了习近平的私家军。而且习近平在军中大搞个人崇拜，火箭军提拔上来的人为了感恩戴德，让军队唱着习主席的好战士，完全是文革的那套，让军队沦为笑柄。张又侠认为，军委主席负责制是集体领导下的军委主席负责制，只有在战争时期，军委首长才是3军统帅，平时制定策略、分析时局、提拔用人，不能由军委首长一个人说了算。而习近平和张又侠的矛盾体现在：一，习近平完全不顾军队选拔人才的规矩和标准，突击提拔了很多人，引发了大量官兵的不满。更严重的是，他们动用手中的权力或老大的信任，在军中形成了团伙，开始收集证据，要查处张又侠。2，张又侠和习近平在3中全会时发生了冲突，一是用人的问题，2是通过军队让全国进入战备状态，要在俄罗斯打乌克兰这个时间窗口拿下台湾。张又侠和刘振立不同意，张生民不说话，而张又侠认为军委应该讲民主集中式。于是习近平认为张又侠违背了中央军委主席负责制，结果他气急生病，送到医院，3中全会差点开不下去。当然，只有几个人知道内情，常委们慌乱了，这才由元老们出来帮助协调。信中也证实了外网上出现的北戴河共识的内容，那就是1，中共21大习近平不再连任；2，为了党和国家的安全稳定，要适当的分权，蔡奇负责党务，李强负责国务院，张又侠负责军委，相当于常务领导人。后来成立中央决策协调机构，也是为了制约中央最高决策不出重大错误。3中全会之后，中共元老们更多的出来活动了，这背后是军方的力量在保持高层的权力平衡。信中披露，北戴河共识在执行时出现问题，蔡奇与李强还有政治局常委都是习近平亲自选拔的，都完全听他一个人指令，他们不依赖习近平就没有权威，所以他们更喜欢上面有一个人搞集权，出了事由上面老大顶着。至于给国家和老百姓带来怎样的灾难，
跟他们无关。他们在疫情期间就是这么干的。而尴尬的是，张又侠又不能不听党中央的，各种活动有些他婉拒，有些不得不配合，他也是无力改变这样的格局，元老们更无奈。习近平及其党羽最终要对张又侠下手。看到这种不利于自己的局面，张又侠说出了自己的顾虑，极有可能不会有元老支持我抓近平搞政变的。张又侠和习近平在军队理念和战争方面存在分歧。张又侠发现，习近平是发自内心的想发动一场战争，由他亲自指挥，比如在南中国海，在中印边境，而张又侠认为没有必要。关于攻打台湾议题，张又侠是受了刘亚洲的影响，他认为几十万军人填到海里也靠近不了台湾的，战争开打，日本就会卷进来，接着美国很大可能会参战，南中国沿海军事设施和桥梁、油库都会在几个小时内被摧毁。当然，中共军队也能摧毁台湾的一些建筑，最后还得战争赔款。中共高官和中共国在海外的资产都会被冻结，那国将不国，亡党亡国。信中还揭示了军委主席负责制是由邓小平1982年修改宪法后产生的。邓小平为了自己的权力高于一切人，专门搞出了军委主席负责制，让全国人大举手通过。因为政治局定好的，谁不举手就抓谁。后来，邓小平能够干掉胡耀邦、赵紫阳，敢在长安街上开着坦克对人民开枪进行镇压，都是因为有中央军委主席负责制。张又侠承认了自己的错在于：一、支持了习近平修改宪法，没有军方做背景的支持，仅靠蔡奇动用党政系统的资源是办不成的。这也导致习近平走了极端。中共20大会场，习近平令人把胡耀邦直接架出会场。张又侠揭秘了当时的原因，这也是海外很多自媒体猜测到的。习近平和胡耀邦本来已经商量好了，让胡春华进入政治局，出任常委，担任政协主席。结果胡春华不仅没有进常委，连政治局委员都没让他进。二、张还被动地支持了习近平对俄罗斯上不封顶的支持，其实就是支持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造成了整个欧洲与乌克兰对中共国的敌意。当时过高地估计了俄罗斯的实力，以为闪电战就能很快占领乌克兰，然后俄罗斯就会支持中共去武统台湾，造成的结果是俄罗斯和乌克兰都恨中共。张又侠预测到，他被抓后，极大的可能是习近平会把中国变成另一个朝鲜，一心一意为了武统台湾，还会随时用军队实行全国范围内的戒严。信末，张又侠对习近平提出几点期望：一、21大召开时到站下岗，这是3中全会当时的承诺；二、不要发动任何形式的战争，军队是用来保家卫国的；三、尊重美国在2战以来确立的秩序，永远不要与美国为敌；四、要真诚的改革开放，如果爱中国人民，就应该还权于民，兑现延安时期的民主宪政的诺言。张又侠表达了他希望媒体曝光这封信，也能让习近平看到。想必习近平是能以出口转内销的方式看到这封信的内容，但面对他抓捕张又侠后中国各地出现的紧张局势，他是否能扭转乾坤呢？目前，从中共政治中心北京到全国各地，似乎都弥漫着一种肃杀的气氛。现在，北京市中心和主要进出城的通道安保级别已经明显上调。北京市民向海外中文媒体披露说，现在从东单到北京站，沿途基本3步一岗，5步一哨。北京网友1月28号拍摄的视频，展示中南海周围的场景，武警车随处可见，人行道上3步一岗，5步一哨，到处是警察、便衣。新华门前站着一排中央警卫局的黑衣人，围墙边的树上挂着灯笼，却丝毫感觉不到中国新年即将到来的喜庆，只感到一片肃杀。北京周边空域军用运输机频率次数是以往时间的20倍之多。北京市民也看到成列的军车在马路上行驶，并感叹：看来北京要出大事。1月28号，北京市昌平区温南路附近马路上出现大批军车，
有大型军事工程车、物资运输车、运兵车以及小型指挥车等。1月28号晚上，北京传出了重武器轰击产生的爆炸声，网络上传出许多手机拍摄的影片，据传是某军区的军队跟保安武警相互的攻击。一些消息传已经有多人死亡，目前这个消息都无法核实。据博主谢万军在 X 平台透露，在北京，支持习近平的军事集团和支持张又侠的军事集团都在北京及北京周边地区集结，同时两大司令部也已经在北京及北京周边地区进行对垒，内战一触即发。1月28号，谢万军再发帖说，据传中央警卫局的部队和北京卫戍区的部队已经进入了1级战备状态，随时准备迎击源源不断进京的支持张又侠的各野战军部队。由于中央警卫局和北京卫戍区的部队军力有限，他们只能对北京城区进行防守，对于北京郊区，他们只能重点防守各主要公路，尤其是高速公路。而北京以外，他们只能利用民用设施阻拦和推迟各野战军集团进军北京的速度，例如关闭各条进入北京的高速公路，利用民用设施封锁各条通往北京的主要公路等等。上述爆料是否属实，仍待观察，外界难以确认。1月29号，有网友发布视频披露，一列装满军车的火车正开往内蒙古朱日和基地。据中共官方说，内蒙古朱日和基地是亚洲最大、中共军队最先进的陆空军事训练基地。1月28号，山东网友拍到拖车在运输军车和军事武器。有网友在评论区说，这是第80集团军。视频中有大批军人集结，准备行动。不只是北京传出重型武器的爆炸声，28号的视频显示，在福建厦门方向也传来枪炮声，但具体情况不明。在江苏宜兴，人们在军车上看到了中程导弹，而且行进路线从 S342 往 G25 向北京的方向。很多人也质疑军队在造反。有司机披露说，从1月24号开始，京沪和京藏等多个进北京的大动脉高速上都能看到电子大屏闪烁着红字，所有车辆尽快驶离高速。更诡异的是，当司机打开导航想绕路，却发现有些路段的路况信息已经消失，测速提示也不见了，导航屏幕上竟然是一片空白。这表明北京周边的信号已经被大规模屏蔽，导致通讯进入一种静默期。同时，司机发现一辆接一辆蒙着帆布的军车沿着已经封闭的高速公路不断开往北京。中国学者刘军宁29号发消息说，据可靠消息，张又侠的直系和旁系亲属按要求已经搬离北京，去京畿以南的地方居住，如同当年刘少奇去河南，邓小平举家去江西一样。难道习近平深感北京的压力，要借助转移目标人物，分散军队的注意力，把怒火转移出北京？2026年1月28号，旅居美国的原上海企业家胡立任先生在他的自媒体节目中披露了一个让人震惊的消息：原中央组织部副部长刚刚外逃成功。胡立任指出，在中国当前出现的这种情况下，习近平的皇帝梦很难再做下去了。张又侠被捕，习近平反扑的动作太大了，触动了一个大的风暴，就是中共体制内官员的逃亡。因为人人都是要自保的，中纪委设立的纪委主任遍布各省市区乡镇，他们就像苏联克格勃一样，不断地查找官员们的黑材料。胡立任说，他在北京的朋友说，现在中共4级以上的干部，可能很多人已经回不去他们的工作岗位了，因为他们要接受审查。现在习近平抓了张又侠，但他不知道的是，张又侠除了在军方有支持者，在其他地方也有些支持者，而这些支持者很有可能引发共产党内部的大震动。如果哪个地方发生中共军队的骚乱，那么这个骚乱就很难平定。目前的中国就是一个大的火药桶，现在处于信息快速传播的时代，很可能在某个地方引发一个大的震动，就会一触即发，引发更大的风暴。习近平抓张又侠，令中共官员们看到了自己的下场。不但官员们要逃离中国，就连在江浙沿海地区的人也在准备逃离。
浙江30万人随时准备跑路，很多人现在排长队都办不到护照，资金转不出来，人人都感到再不跑就跑不掉了。现在出现了最严的外汇管制，往国外转1000元都要被严查，关门打狗之势已成。网上消息，赴美国签证需要排队300天以上，距离21大还有1年多的时间。习近平能否在短期内找到他信任的人，填补中央军委的空缺呢？当人们习惯了中央军委可有可无时，这对于中共的权力结构会是一个空前的麻烦。张又侠的案子不知会牵连多少人，21大还能不能召开都成了问题。习近平能应付得了吗？习近平逮捕张又侠和刘振利，很可能成为中共迈向解体的关键一步，让我们拭目以待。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